木村拓哉15岁女光希近来悄悄以杂志模特出道。翻摄自新浪娱乐微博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日本45岁男星木村拓哉和工藤静香结婚18年，分别在2001年和2003年生下二女木村新美与木村光希。外传15岁女光希近来以杂志模特出道，她的容貌也在今天曝光了。木村光希遗传母亲工藤静香甜美容貌，拍照很有明星架势。翻摄自新浪娱乐微博，日本媒体昨公开木村光希一组杂志花絮照片。身高170公分的木村光希，全身散发担任女模的明星架势，在镜头前十分到位，走台步也气质优雅，骨感立体，完全遗传了母亲工藤静香甜美外貌，顶住星二代光环。木村光希刚出道备受关注。翻摄自新浪娱乐微博，这是木村光希生平首次曝光的花絮照片。日媒观察他的外貌和身材不输母亲工藤静香，这也是他第一次登上媒体封面，声势大涨，被赞是一位潜力无穷的星二代，出台影视圈就备受关注，前途一片光明。木村光希登上杂志封面。翻摄自 L 杂志，木村拓哉左和工藤静香2000年结婚，陆续生下二女。翻摄自网路，